让皇帝腾出床来偷情的风流皇后何静英与皇帝共享男宠，跟下属厮混到了龙床上。人们常说历史上最为淫乱的皇后是北齐武成帝高湛的胡皇后，其实不然，纵观历朝历代位居中宫的皇后，最为淫乱的皇后当属南朝齐玉林王萧昭业的皇后何静英。她为了与自己的情人春风一度，竟然敢令皇帝丈夫让出龙床，为他们主动创造安静舒适的幽会机会。而北齐的胡皇后至少还不敢当着丈夫的面公然与情人淫乱，相比之下何静英还要高出一筹。接下来跟着史月馆订阅一下，带您了解那些不为人知的历史。何静英的名号虽不响亮，但她的嫡母山阴公主却以好色闻名于世，不仅与弟弟同吃同住，还豢养30名男宠伺候自己，最后竟然连自己的姑父都不放过。何倩英耳濡目染之下，将这位嫡母的做派学了个十成十，甚至青出于蓝而胜于蓝。何静英生性淫乱，萧昭业也是个行为放荡的人，萧昭业宫外的朋友很多，何静英便在萧昭业的这些朋友里，时常与萧昭业身边一些无赖之徒中长相俊美者共度良宵。其中一个叫做马成的人深得他心，他借口说马成有巧妙思想，便让他随意出入后宫，二人经常一起掰手腕，最后直接睡到了一张床上。萧昭业得知爱妃的荒唐事后，非但不加以阻止，反而十分乐见其成，甚至还亲自上阵。据说何倩英在嫁给萧昭业之前就已经与马成有染了，如今则更加明目张胆。在萧昭业伺候病重的父亲时，何倩英公然搬到了马成住处，二人整日沉浸在床榻之上。有了皇后这个身份，对何静英来说可谓如鱼得水，她开始滥用职权，只要是被她相中的男子统统都要照去伺候。她甚至模仿历代皇帝建立了个自己的专属后宫，整日沉浸在淫乱的生活中无法自拔。何静英的行为常常引得宫人在背后嚼她舌根，但何静英却不以为意，理她作甚，有这功夫不如快活快活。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下，何静英在狩猎场上遇到了杨家公子杨民之，这杨家公子可谓风华正茂，即便是见识过众多角色的何静英再见了他之后，也忍不住赞他惊为天人。就这样二人整日厮混在一起，觉得不够刺激，竟直接滚到了皇帝的龙床上。杨民之更是扬言，这皇帝的床也不怎么舒服嘛。何静英曾私下对宫婢说，与杨郎睡一次胜过与其他人睡十次。有一天萧昭业去了后宫，何静英正与杨民之折腾了一夜，搂抱着还没有起来，宫女急忙叩门说皇帝来了。何静英连忙将杨民之藏到了床底下，然后起来接报驾。萧昭业见何静英冠发散乱，四体倦弱无力的样子，便问他为什么大白天睡觉。何静英笑着说，我在梦里梦见与陛下取乐，不料陛下就来了，弄得妾余欢未尽。萧昭业笑说，阻了你梦中的兴致，还你实在的快乐怎么样。于是脱了衣服与何静英自为淫乐，唯独苦了床底下的杨民之。静英既淫乱，但又与萧昭业相爱恋，很会讨萧昭业的欢心，因此萧昭业任凭他恣意妄为。萧昭业还将何皇后的亲戚迎进皇宫，对每人的赏赐都不下百数十万，还让他们住在齐武帝原来所住的灵殿。当时萧昭业无意间说自己很喜欢父亲生前的小妾霍氏，年少而有绝色，于是何倩英就投其所好，第二天就将霍氏送到宫中。萧昭业见到后大喜，当晚就宠幸了霍氏，但他毕竟是父亲的小妾，不方便长久留在自己身边。何倩英让人假装霍氏是出嫁，真正的霍氏则留在宫中。萧昭业时常在何静英面几口称赞霍氏的美貌，何静英说陛下既爱她美艳，何不纳她为妾。萧昭业说怕你嫉妒而已。何静英让萧昭业留恋霍氏，他正好与杨民之昼夜无间的任意取乐，一时间会声狼藉，有时他们恣意的同寝在皇帝的龙床上，而萧昭业却自觉躲避在外。为他们自由偷情幽会创造条件，何静英与杨民之在宫中出双入对，宛如一对夫妻一般。萧昭业虽然看在眼里，并不在意，这主要是因为杨民之也很得萧昭业宠幸，而何静英跟萧昭业夫妻之间感情也十分亲密，因此萧昭业对他们两个的事情相当放纵。萧昭业的绿帽被戴得明明白白，可他非但不生气，反而还主动将自己的龙床让出来供何倩英与情夫快活，被绿了还能如此淡定，萧昭业怕是有史以来第一人。三个人就这样过起了没羞没臊的日子。不过快活的日子没有过多久，但这个三角恋人尽皆知了，满朝文武无不感到震惊，纷纷上书要求处死杨民之，
但是萧昭业却当作没有听见。朝廷尚书萧鸾得知此事后，便让萧坦之在朝堂上进言，请求早日处死杨明之。他们又让萧晨、萧坦之极力谏请。当时何静英正对镜梳妆，听到这个消息，残妆不及收拾，急忙跑到萧昭业面前，以发敷面流泪，眼泪瞬间夺眶而出，红肿着一双眼睛对大臣说：“杨明之是一个年轻俊朗的好男子，他并没有犯下什么罪，为什么要处死他？”萧坦之上前附在萧昭业耳边轻声说：“这事还另有一层原因，不可让他人知道。”萧昭业平时称何静英为阿奴，这时便转身对何静英说：“阿奴暂时出去片刻。”何静英不得已走了出去。另一边，萧昭业也舍不得杀杨明之，但是迫于萧坦之和萧鸾的逼迫，为保住皇位，他也只能下令处死杨明之。不过萧昭业原本还想下令赦免，但萧坦之压根不给他机会，在萧昭业答允之后，就在第一时间处死了杨明之。何剑英虽然伤心了一段时间，但他转身又将目光放在了别人身上。萧昭业整日与霍氏纵情享乐，根本无心他事，这无疑给了何倩英红杏出墙的机会。他开始四处寻找男人，凡是有一技之长的都有机会。何倩英住的宫殿彻夜开放，通往宫殿的男人络绎不绝，如果有幸被瞧上，那肯定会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但光是宠幸男主也不够，何倩英还会与军营中的士兵勾搭在一起，如此荒唐的行为令人瞠目结舌。何倩英的嫡母刘楚玉，她是历史上最好色的公主，不仅与弟弟关系不清不楚，还公然向弟弟索要30多名男主，她的行事作风令年幼的何倩英印象深刻，在她的耳濡目染之下，心性肯定是会受到一些影响的。第二位就是何倩英的婆婆王宝明，她身边也围绕着30多名男宠，生活过得十分滋润。在这两个人的影响下，何倩英简直有过之而无不及。不过由此可以看出，当时的大环境十分混乱，而且女性的地位也比较高，可以像男人一般建立自己的后宫。不过这些女性的下场都十分凄惨，何静英与萧昭业的生活也相当的奢华糜烂。萧昭业将何静英的家人都召入宫中，赐给他们10万甚至100万的金钱，并将他们安置在武帝的药灵殿。萧昭业又曾经打开主衣库，让何静英与其他姬妾一起进去观赏，互相以杂碎宝物为乐。萧昭业极了地位，他任意赏赐没有节制，动辄赏赐百数十万，每次看见钱就对税前说：“钱啊钱，我以前想你的时候一文也得不到，现在你有什么感想？武帝活着的时候敛聚的钱存在上库有5亿万，其库有3亿万，其余金银财帛不可胜计。”可是不到一年的功夫，武帝库存的数亿金钱被萧昭业花费得干干净净。萧昭业打开库门，让皇后、阉人、宠姬观看，让他们随其所欲恣意取用，并且将国库里的宝器拿来剖击破碎，以为笑乐。萧昭业平时喜欢裸露着身子，只穿一条红内裤，在后宫里晃来晃去。他嗜好斗鸡，所买的鸡一只就价值数千。萧昭业宠婢的姓陈有其母甄之、祝龙之、直阁将军曹道刚、周凤书、阉宦徐龙驹。其母甄之所说的话，萧昭业没有一句不答应。出任朝廷内外的要职，都要先与甄之谈好价钱。一个月的时间，他已经家累俱外，有司都相互说：“我们宁可拒绝皇帝，也不可违背舍的命令。”阉人徐龙驹是后阁舍人，他日夜都在六宫房内带皇帝写圣旨，而且戴着黄纶帽，披着黑貂裘，面北朝南坐在御案前，与皇帝没有什么两样。徐龙驹以邪产自诩，经常对人夸口说：“古时也有太监做了三公，三公是朝廷最高的官职。”萧昭业即位，何静英成了皇后。起初要将静英聘为王妃时，文惠太子嫌何吉没有儿子，门孤势单，不愿与他结亲。王翦劝告文惠太子说：“今日的王妃便是将来的皇后，其娘家也必是将来的皇室外戚。立王妃只要门第高贵即可，不必非是豪门强族。”